无吼，先卖做，搁落来下完间，风台大家我，搁风台阮的翁。袂用的啦，娘娘啊！啊，你意思是讲哦，你要搁等去还间哦？系啊。哎呦，我即马哦，就想要哦，随时来变面玉帝，照面玉帝讲，我要等去还间哦，找我的亲人。袂用的啦。好啊，师，我甲你讲，即摆即个人若想讲要落去下凡间，就要走玉帝着。对啊，玉帝若稳准，伊若落去凡间了后，咱两个就自由咯，无人管，无人理。啊，准讲玉帝若是掠狂，我甲伊关伫个雷峰塔内底，好，咱两个嘛是自由咯。咱上大，安尼走。啥物？你要去凡间？启禀玉帝，小神呢去来天顶已经遮尔久啊，足思念凡间的亲人，所以要等去凡间看我的大家，甲我的翁婿。娘娘啊，你唔通袂记的呢？你以为是咱天庭的一份子呢？啊？哦，啊你安尼话讲要去凡间，就要去，安尼免来用的啊？啊，因为吼，阎王讲哦，回阵哦，我阳寿未尽啦。哎呦，啊，这条代志我已经早就甲你下死咧个啊，对不对？也为着要保赏你，啊，我唔知伫咧天庭甲你安排一个职务互你做，这是表示讲保赏你啊，对不对？哎呦，玉帝啊，啊，这种保赏哦，我都无咧稀罕啊。我等去凡间哦，虽然较辛苦啊，不过翁仔某的感情真好啊，我会当吼做一个贤惠查某人啊。哦，甲我看到好势有听无？这我若过落去是过对凡间去哦。啊！好去啊！哎呦，甲你讲几啊摆个，这天推叫你落爱修理又好，也唔，你是要甲我谋杀哟？哈？天推有牛啊！啊，等你安直直讲要去凡间是倒位咧好啦。啊，等你凡间若食袂好啦，也穿无好啦，对不对？也一感觉无，干那咧风台恁翁啦。啊，等即款呢，哎呦，啊，住喺天庭偌爽快咧。哎呀，玉帝啊，天庭哦，虽然爽快无毋对啦。也毋过哦，这家庭哦是做查某人的本分啦。查某人哦本来就应该讲吼，食苦啊当做咧食补啦。我跟你讲，我安尼甲苦劝到安尼，伊还阁听无啦。看即我就翻秘麻无。人若要转就好转去啦。对啦，无你咪是请几个提油单哟？毋免即摆先甲你诉苦呢哈，你说替伊咧讲话啊？我甲你讲，你爱想看觅，等你即摆若做了我互你转去凡间啦。呀，你人若看到你，敢若惊就惊死啊！无可能，我的翁婿哦，遮尔爱我，我甲变做什物形哦，伊共款就无可能会惊我。安尼好，你人毋惊你无要紧，啊若恁大家看到你来惊会安怎？我的宝宝，哼，无讲我就无生气。若毋是你这个红毛的目睭，迄个喇叭糊着，凊彩也袂甲我讲的死。原行即摆就袂去娶别人，害我踮在天顶咧孤单，拢嘛是你啦。我原来付出足大的代价，我原来去互寄一支大过年呢。我伫这天庭3、4千年啊，我为着迄支大过怎无形象去，你知无？形象，你还有形象，你同相了你。杨太太，拜托个啦，参详的啦。你看，娘娘吼，真正最可怜的呢。你都放伊吼，等去还间啦，好不？拜托个啦。对啦，玉帝啊，咱做人爱讲道理啦。啊，人迄咧想翁，你就放等去吼，甲因翁迄落看看啦。嘿呐。哦。你甲想看觅，我即摆若做讲答应伊落去凡间，也后摆咱天庭每一个人若想讲啊，要来凡间捞捞的，逐个若落去，我若食饭无人奉替我，我无去枵死。玉帝，你真是毋答应？毋答应。那安尼真实嘞，毋是小心无咧。我吼是尊重你，才会甲你禀报。你毋答应无要紧，我的心意已决，什么人都阻挡我袂了。你真心要去？对，我毋对，我一定要去。你无请我，会表示误解我。啊，你若误解我吼，就是违背我反抗我。你知影反抗我会效果什么款的无？唔知。我知。你从顶回我甲你厝的代志讲我听。好，我有一摆原来算讲，原来离开咱天庭，啊走咧凡间，依只不归，到尾啊去互开腾了后，全咧上刀山，剁的了后落油鼎，煎的了后，摕起来互车过到过了后，摕去山顶过，互鸟仔捅。我当时敢无安尼对待你？有啊，鸟仔捅的，佫不了碗公摕转来落迄石无佫下过啊。哎呦，那有遐严重，我家己都毋知。娘娘，你毋通去啦！假使吼，你若甲恁相公哦有迄个缘分，你两个自然哦以后一定会当见面啊吼。哼，我毋惊，查某人的心恁拢袂了解。我若决定要一对，啥物人都无法度阻挡我。免讲是吼，上刀山落油鼎，迄个车到我也毋惊啦。我决定要去凡间看阮翁。
你真是要去？无对，你真是要去？太计较，破嘴你站住！破嘴！你知影牛牛吼，伊是着急才安尼讲的啦，你莫生气啦吼，你莫生气啦。哎，破嘴！啊，无啊啦，破人袂服你咯，破啦，破啦，哎，破啦！哎呀！你真是要去？无错。安尼好。好啦，我来找你时间咯，你人家无见面。兄弟。阿姑，阿姑。啥？阿哥啦，阿哥啦，你都已经过身去啊，你哪个转来？你即摆是人还是鬼啊？哎呀，讲起来吼，话头长，后摆若有机会吼，我会慢慢甲你讲。不离个，我今日去转来找你，有一件真重要的代志要甲你讲。阿哥啦，啥物代志？玉帝看到你吼，对我遐尔啊痴情，所以特别温存咱翁仔某伫天庭。一年一届吼，敢若牛郎织女共款，踮咧天庭相会。玉帝，玉帝做人遐好哦。我敢捌你哈。戆翁，玉帝哦，就是天公啊，天顶上大的啊。你即摆做仙啊吼，天公温存是讲吼，伊都要好心嘛做到底，讲一年才一遍尔，敢袂当甲参详讲加几遍啊？咱伫咧讲吼，人心不足蛇吞象，就是戆翁的你。甲你是吼凡间的人呢，你也无啥物福报啊，会当去你天庭吼，甲我相会算袂歹啊，爱知足啦。相会时间吼真紧就要到啊，你吼等厝豆啊等，时间啊到，我自然会通知你。啥？你讲阿我啦，昨暗顿来找你？对啊，安尼啊，我免来甲你骗啦，真实的啊。唉，我看吼，你又搁咧迷茫啊啦。哎哟，安尼啊，我袂甲你骗啦。人阿我啦，搁亲嘴甲我讲哦，讲伊即摆吼，伫咧天顶咧做仙了。仙哦，迄仙姑若久卖细女都到地拢全仙咯。你小想看卖啊咧？阿我啦，伊迄种人会做仙，阿我啦是去互雷公卡死的呢。若是去互雷公卡死的人哦，一定是哦歹心恶乐多，不好做歹代志的啦。伊迄种人若会做仙哦，哎哟拜托的，要笑破人的嘴戆。嘿，安尼啊，你莫常在讲阿我啦吼，安怎啦？他伊是你的新妇，伊做人遐那善良，伫咧咱厝安尼遐乖着，你无相信，伊搁咧讲伊安尼。有诶啊，安尼啊知影吼，你足爱阿我啦。自从伊离开了后吼，你定定咧思念伊。我看你是想到头壳小可破起来款啦，无要紧啦。若是无几晚吼，安尼啊明仔载来贴几贴仔药啊，怎啊食，人就较快活啊，吼。哎哟，安尼啊，我人好好伫咧啦，我无破病啦，毋免食药啊啦。哦，你较讲就讲你无破病，你想看卖啊？敢有迄个啉烧酒醉的人承认讲伊家己烧酒醉哦？好啦，你既然讲你无破病吼，安尼我知，你吼一定去互歹物啊甜着。迄人吼，若是身体较虚的时阵吼，迄八字就较低，八字低，迄歹物啊拢较紧活。无要紧，安尼啊明仔载来去请一个道士吼，来甲你制煞，来甲你养养的，安尼就无代志啊啦。哎哟，安尼啊，我安尼坦白咧甲你讲啊，你还阁唔相信呢？搁再讲啦，你讲我歹物啊，负心咧甲我高高伫，我啦是我的某呢，怎么伊过身去，哪有可能会倒来害我呀？好啦，安尼啊，我吼是好意的，照是甲你讲啦，要相信唔相信吼，随在你啦。人家我来甲我讲足清楚的。玉帝有答应吼，要阮两个人一年见一遍面了。我即摆咧等通知呢，嘿。道长啊！你咧叫我哟？是我咧叫你。你有啥物疑难杂症哟？无啦，我要哪有啥物疑难杂症？是阮囝啦。恁囝？
那恁囝到底是得啥物病？毋是病啦，是最近吼背字较低，啊去互歹命去甜着啦。哦，去互歹命甜心。哦，那咧我问你，迄个歹命是查甫啊查某？查某的啦，啊迄著阮新妇啦。爸爸桑，啊，当恁新妇来甜恁后生，这是当然的啊。啊，底有啥物歹命啊？这个哎呦，道长啊，你安尼讲都毋对啊了。阮新妇吼，伊已经死啊，伊即摆是鬼，阮囝是人，伊搁来咧烧搭甜，安尼无正常啦。哦，恁新妇死啊？对啊。那安尼，伊安怎死？唉，若讲到阮迄个新妇吼，在死的时阵哦，是安尼啦，球搁欠腰骨兼10念啦，啊是安尼吼，早困搁换精神啦。吼，对我即个老的吼，我呢来刻薄的呢，迄3顿拢用迄个臭酸饭互我食啦。啊吼，若要等伊食伊煮一顿饭吼，就安尼等到3暱日半昼，就是安尼哦，对我不好，对我忤逆，对我足酷刑的，迄天公伯也看袂过吼，再叫雷公吼甲卡死，叫雷公卡死的啦。去互雷公卡死？嗯。若是去互雷公卡死哦，这恶鬼哦，这种鬼真厉害哦。啊，毋着真歹处理了。若要处理这种的，要讲的是口腔真歹处理，不是讲的。嘿嘿嘿，你毋知有法度开无吼？哎呦，道长啊，你爱讲笑，只要你的法术若是有够遐哦，你的法术若是遐尔啊高明，有法度通互迄个歹鬼哦，莫来甜阮母仔囝，阮母仔囝会当平平安安，迄开较济都无要紧，迄银两的吼，你免烦恼。只要有钱，安尼代志就好办。嘿嘿，只要我画几张符灵互你，然后伊阁毋敢过来找你的麻烦啊。啊，即个道士阮咧一群画到遮尔济张的符啊，讲叫我着爱照3顿，啊烧即个符啊水，化做水，互阮囝食，互阮阿牛啊食落，安尼着会啥物会治枵哦，会辟邪哦，啊，这敢真正有效药啦！哎，毋知阮阿囝毋知要啉嘛无要啉。安尼啊，哦，我等。为你转来吼。哦，烧啥那臭味分泌啊！你喙干要啉水啊？不，这摆啉，来。啊，尔吼，有化即碗的即个符啊水吼，这食落去，吼，这食落互你大箍行养性命，身体好，拢免惊叫拍寒着，拢免惊受风寒。来。安尼啊，你是听啥物乌白讲啦？迄规碗咧臭味分泌啊，当煞来个乌糟糟，你要叫我啉咩？你戆囝，啊，尔是开我呢济银两呢，去拜托迄个道行亲哥的道长画即个符令啦，这食落到地吼，辟邪。顾身体，刷落去，搁改运啦。哎哟，安尼啊，咱即摆呢会当平平安安过日子吼，安尼就好，还是要改啥物运啦？啊，搁较改，我嘛是爱抾茶。是安尼讲无毋对啦，哎呦，对，安尼讲的无毋对啦，安尼做的拢是为你好，来听安尼话，啉就啉，啊，你喙干就好啉，